今天要介绍的是打狮子安全空气枪计分组。这款呢，它是安全软弹枪加标靶的组合，超可爱的小狮子造型，打到会帮你计分，还有趣味的音效哦。介绍一下玩具的包装，那这边开窗可以看到它里面所有的配件。那它这边呢，就是一只狮子的一个标靶台，那还有它的空气枪以及它的软弹。那这一款玩具呢，它适合年龄是8岁以上的小朋友，因为这种玩具枪呢，需要年纪大一点小朋友比较适合玩。那包装上方呢，还有一个手提握把，这样拿起来呢，非常的方便。那它这个侧面这里呢，以及它的背面都有一些详细的步骤解说。那后面的情境图示呢，也做得非常精致。那这款玩具呢，它包装非常精致，适合拿来当送礼用哦。游戏的内容物有一台狮子标靶台、一支空气枪，还有12颗的发泡软弹。那这个发泡软弹以及枪支的颜色呢，都是随机出货的哦。那这边呢，有一支空气枪以及12颗的发泡软弹。那空气枪呢，这边给大家看一下它的造型是长这个样子。它呢有一点像是太空枪的感觉，那中间枪管是半透明的，使用的材质呢是安全的塑料制造的。那它这个边缘处都有做光滑的处理，不会刮伤手。那握拿起来的尺寸呢还蛮刚好的。那中间这边呢会放入我们的软弹。那我这边介绍一下，这个软弹呢，它是 EVA 的安全发泡球，它这种球体呢是软泡棉的材质。那捏起来呢，它其实还蛮软的，打到是不会痛的。那这边呢，总共12颗的话，它的颜色呢都是随机出货的哦。那我们就直接安装在我们的空气枪里面。那这个空气枪它其实是可以伸缩的，这样子往前就会拉长。然后往后压，它就会缩短。那因为我们要安装进去的话呢，我们就可以先把它抽开来，把它展开到最长。那我们放入的方式啊，就直接推进去，推进去它就可以放进去了。因为它其实呢还是会有一点点卡住，所以需要用点力道把它推进去。那这边最多的话，一次呢可以放入10颗，所以如果我们在射击的话呢，可以直接放入10颗连续射击。那我们现在先放入9颗在里面，那让它有一点空隙，其实这样会比较好推。那这边要特别注意，要切记，就是在我们射击的时候，请勿瞄准眼睛或重要的部位，以免小朋友会受伤。也不要使用发泡软弹以外的弹射物放入空气枪里面去射击哦。介绍狮子的标靶台，那这一只呢是张开嘴巴的狮子，长得非常的可爱。那2只手呢还举起来，然后嘴巴大大的。那里面这个呢晃来晃去的是它的舌头，这个舌头就是我们的靶心。那软弹枪呢要朝着它就是这个靶心射击，那射进去之后，然后它就会掉到中间这边有一个洞的地方。那它从这边跑出来之后，我们就可以从这边取球，这样是比较方便的。那这边一旦有打中这个靶心的话，我们这边就会计分。那只要打中一次，它就会记1分。那打中这个舌头的靶心的时候呢，它就会有一些很有趣的音效。那这一台呢，它是需要装入电池的。那我们把它翻到底部。那这里呢，电池盒的螺丝呢，我们先把它解开。这里可以看到需要装入3颗4号电池。那这个电池呢，需要另外购买，请使用全新的碳性电池，请勿使用碱性电池，因为碱性电池电压过高，容易损坏我们的玩具。那玩的过程发现它的电力不足，或是它的音效没办法正常发挥，请先更换新电池再试试看哦。装好之后呢，盖子盖回去，螺丝再锁回去。那这边下面呢还有其他的这个小洞呢，这个是它的喇叭出音的地方哦。那我们现在要来示范射击标靶。那我们要先把它的开关呢打开。那这边计分的上方呢，它是这个按钮，它是总电源开关，我们就把它打开。然后就会呈现0跟0，那这就是还没计分。那只要一旦有打上靶心的话，这边就会开始直接计分哦。那我们把它放远一点的地方。
那这边准备呢，刚才装好软弹的这个空气枪。那因为我们其实它这个是必须要往前拉再推，往前拉再推，才有办法把这个空气枪从这边射出去，所以它需要一点点力道。那这边小朋友在玩的话呢，可以请家长先来示范，或者是帮忙他们。那我们现在就来示范射击哦。那我们手握住橘色的位置，往后一缩，那个软弹球呢，它就可以直接从这边发射出去。那我们就瞄准它的舌头的靶心。那我们击中之后呢，它就会有这个吹口哨的音效。那我们这边呢，它就是计分已经1分了。那我们再示范一下。那这边呢，还有听到这个喇叭的声音，它就是已经计分2分。那这是它第2种有趣的音效，只要有打中，它就会有这些发出趣味的音效之后，这边就会跟着一起计分。那我们再继续。好，那这像是第3分。那我们在玩的话，尽量就是你的空气里面的球呢要往前，那我们这样用力的一次往后拉，它就会直接发射出去。这一款软弹枪的标靶组呢，非常适合给一家大小一起玩，可以互相比赛，看谁射得最准哦。那我们今天的介绍就到这边。